你小子跟我玩这套。 上面那个，几次跟你电话，你都不接，怎么？你真想跟我一刀两断，老死不相往来？对。其实你很呆呆的时候，也特别可爱。 你这个人对外追求的最高目标，恐怕也只是可爱了吧。再往后进行，你根本就没这个胆量。喂，我告诉你啊，怎么了？马上把。 四个小时之后，你要是见不到东西，你就准备给他收尸了。怎么了？您串的电话里。喂，喂，喂，没有。聊得差不多了吧？ 我该走了。我送你吧。不接电话呀、啊？你说你一个大男人怎么混成这样啊？你老婆对你都不上心，这要是我老婆，早就哭出海来救我来了。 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漏这么多水呢？电话打了吗？电话我给他打过了，他说马上就来，你甭着急，咱敲敲门看有人吗？有人在家吗？开开门好吧。有人吗？ 你怎么才来呀？怎么你家跑水了？啊！哎呦，这水漏的，赶紧抓起来！哎呦！ 这事儿，快，赶快报警！房子啊，我租给了一个外地人，手续齐全。你身份证是假的，这我可真不知道。是谁介绍租你房的？好像他看了我的广告。 自己找上来的，这需要立案，你们俩做一下笔录。梁辉，怎么了？这是啊？哎，你带什么人啊？我是我女朋友。 那个贼用我的电话勒索你的时候，真心希望你能来救我。
我跟你说啊，我当时还以为是串线了呢，我压根就没往那儿想。对不起啊。后来还是警察替我打这个电话，让你来领我。哎，我这一天过得真糟心，我觉得我自己，我就是个废物。我跟你说，你千万别这么想，真的，我到现在我还不敢相信这是真的呢。就跟噩梦似的。是啊，我活这么多年，老天爷他第一次开眼了，让我遇见你了，你知道吗？上一次，你就说上一次我受伤，你去医院领的我吧。这回呢，你又来派出所领我。盛凯，你就是我的贵人，大贵人，你知道吗？别。你别把我说那么伟大，你遇到这样的事儿，你给谁打电话谁不帮你啊？你千万别这么说，平常你好我好大家好，关键的时刻缩头乌龟满街跑。听这意思你试过？还用试？意思还不够啊？好了好了，怎么样，你还行吧？我给你打一车。我不行。师傅走吧。走啊。小心点头啊！走走走，小心头，脚脚脚。师傅啊，他家离这儿特别近，我先把钱压在您这儿，然后多的您找他行吗？我就先给您50，来，钱拿着。干嘛呀？你陪我回家呗。我求你了，我实在不敢一个人待着。行行行，那我先送你回去。回来了，人呢？不是一个人回来的，俩。还有谁呀？不认识，一女的。阿姨。妈。过来。过来。真的痛，脸上怎么还有伤呢？你跑哪儿去了？这么晚回来，我给你打电话你都不接呢？看我干嘛？你跟你妈讲呀。难怪你这两天魂儿都不在身上啊！到底出了什么事儿？没什么事儿，妈。我是你妈，告诉我。那个阿姨，我就先走了啊，你们聊。你不能走。你等我说完一句话，你再走。我明天早上还要上班呢，我是不是送你到家了吗？已经。不行。啥话这么金贵呀、啊？还得点灯熬油的说呀。我要和他结婚。你说什么？我要娶她。干嘛呀你？别跑啊！老太太，任
到家了，我要先回去。不行不行，你等一会儿。干什么呀？你妈还在这里呢。不能走。罗小慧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今天这事儿做的特别不对。你为什么那么冲动呢？你说这话之前，你为什么不跟我先商量一下呢？可是我已经冲动了，男人就得要为自己的冲动负责任。负责任。我跟你说，我不需要你负责啊。为什么不需要我负责？什么都不为呀、啊，这。你不喜欢我？这是两回事儿啊。这怎么会是两回事儿？你喜欢我，我喜欢你，俩好嘎一好，成家立业。娶妻生子，这就是一回事儿。我怎么跟你说不清楚呢？你我先走了。怎么就说不清楚呢？你两次帮我，对吧？你就证明你在意我。你跟我干的事儿，就证明你喜欢我，对吗？我跟你说不清楚啊。叫他们回来。啊，我先走了。罗安辉，罗安辉，过来过来。我家耀辉还是个童男子，你这么做丧不丧良心呢？妈，阿姨，阿姨，我就跟您说一件事儿，行吗？您不要再把罗耀辉是童男子这句话挂在嘴上，行吗？他就是童男子，就是，我知道他是童男子，我知道他是童男子，但这话他好说不好听啊！您丢得起这个人，罗耀辉还丢不起这个人呢。但是这事儿我愿意，他也愿意啊，我们俩已经是成年人了，是吧？你真不要脸，这样的话都你都说出口，你要不要脸呢、啊、你？有什么说不出口的呀？这个装什么装？行了，阿姨，对不起，打扰了，你好好休息吧。哎，你别走，盛开，盛开。妈，我爱他，你就成全了我呗。站住！是你妈还是我是你妈？你要是敢出这个门，我马上跟你断绝母子关系。说啊，以后你不要再给我打电话了，就当咱俩没有遇见过。它发生了，我已经不是原来的我了。哎，不是，那你要怎么着啊？啊，盛开，你对每一个跟你求婚的人都这么冷若冰霜吗？盛开，你说话。我让你说话，不是你在前面一句你说什么？你说盛开什么来着？你对每一个跟你求婚的人，你都这么冷若冰霜吗？上中学的时候我就喜欢你，我一直偷偷的喜欢你，我暗恋着你，能娶你这样的女人。青春期时候做的梦，我也知道，美梦哪有成真的呀？你听我说，九九八十一关，我妈这关最难闯。我知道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再难我都会闯过去，你信不信？我说什么我都，我得为自己活呀，你信不信？
我儿子长那么大，从来没这样跟我说过话。啊，要是把这女人娶回家来，这家里哪有我待的地方啊？放心吧，我听那女人的话，她没答应你儿子。我儿子哪点配不上她呀？啊？哎呀，不是配不配得上的事儿，就依我看，这俩人呢，他根本不是一个品种。要说你儿子是个冬瓜，那女的她就是个西瓜，咱听着差一个字儿吧，这俩瓜根本不能往一口锅里炖。你到底是替谁说话呢？我这不是爱你呢吗？老太太，我就说一句话啊，把这心妥妥放肚子里，这门亲成不了。不要睡觉啊！睡什么睡啊？啊，甭睡了啊！今儿晚上咱俩谁都别睡。哼，怎么着？被奶瓶男给刺激了，连我睡觉的权利都要剥夺啊？去去去！我找你出来怎么了？啊，出来喝酒不行吗？喝酒就不行，哪门子朋友啊你？啊，跟我的祖宗喝不行吗？是晚上，大哥说梦话呢。没准第二天早上起来，看着他妈那张带霜的脸，他这满腔热血马上就化成冰水，顺着脚后跟流走了。你以为他真能去啊？他要是真的去了呢？不可能，那是童话。万一呢？他要是敢跟我演怪物神，我就演菲欧娜我。哎，我说这事儿你可不能跟自己开玩笑啊！老师，嗯，怎么还不睡啊你？你怎么回来了？我刚好路过，心想就不回我那儿了。我今天在这儿睡一觉啊。我这是旅馆，你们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哎，这花都是您做的啊？来，有口福，什么呀？这是刚炖的银耳雪梨汤。给我来，给给给！哎，您怎么学什么都学得会啊？我们怎么没一个随您的呀？
所以我这个有什么好啊，什么都会，天生受累的命。哎呀，同事的孩子不是结婚的就是孙子坐满月的，所以你的事儿太多，钱少了吧拿不出手，多了又没有那么些，送那么一束小花放在礼品堆里头，没人敢想瞧。人说真挺好看的，你送我一朵呗，你挑啊。那就这朵放屋里。哦，这色好吧？嗯，这个色好吧。我们要两朵。行，要多少都行，我再做。妈，我今天跟您睡啊。怕什么呢？啥事？睡不着啊。还是放不下那个周以伦。我已经把他放下了。是那么容易的事吗？你妈也年轻过，忘了一个人不是忘了一场梦，这就相当于一场手术，必须拿刀给他挖出去。哎呦，您说我身上直疼，你说那么狠呢，怎么？信妈妈的话吧，一个痛苦的结局远远胜过没有结局。嗯，安妈，你现在还能想起他来吗？哎，忘了我跟你们立的规矩，不许在我面前提他。哦，行了行了行了，气性那么大了怎么？你招我烦呗你。哎，行行，不烦了不烦了啊。嗯。你哥都有儿子了，妹妹十月份从上海回来结婚。
女人爱得越狠，受的伤害也就越重。嗯，你记住了，世界上最疼你的人是你妈，你最该疼的人是你的孩子。嗯，人过三十，天过五，三十岁一过，就像风一样的这日子，半辈子一下就过去了，嗖嗖的。赶紧结婚吧，人结了婚生了孩子，心就定了。女人一做了母亲，什么事儿都不在话下。嗯，困了？有一点儿。睡吧。啊，不行，我得先想想结婚的事儿。我要吸取经验，再也不能那么拖下去了。谁要是跟我求婚，我就嫁给他。啊？行，哎，你把自己捯饬的跟新郎官似的，要干啥去啊？去办一件大事。儿子，哎，儿子，我当什么事儿呢？他出去了呀！不是，大早上他去哪儿了呀？他没说去哪儿，早饭都没吃就走了。他没告诉你去哪儿啊？越来越不像话。
想好了的，走吧。咱们俩真婚姻登记去了。我跟他就再也没有见过，然后有一天在路上看见了，他向我求婚，然后我就答应他了。疯了吧你！接什么？你过去，过来，过来，干嘛呀你？他喜欢什么的呀？甚至背景是什么呀？父亲早亡，母亲就业家庭妇女，有一姐姐嫁到青岛去了。啊，今年跟我同岁，不显山不露水的中等人，公司职员还挺好的呀。你门不当户不对不行。我说过，谁第一个向我求婚，我就嫁给谁。他碰巧就是那第一个。现在结婚这事儿对我来说，也就是想接能接的时候就赶紧办了呗，不然一过这劲儿，我没准一辈子我都打不起精神来。我，您急着把我嫁出去，他急着娶我。我是嫁谁都是嫁呀，那咱们应该是一拍即合，皆大欢喜啊。这婚你不能结，我的婚姻我自己做主。你还是不是我闺女啊？啊？我接也不是，不接也不是，我怎么做我才是啊我。你这是拿自己的终身大事开玩笑呢？你，哎，你要是选择他，就别再进我这个门。我必须二选一吗？对。
就要成为合法夫妻了，受婚姻法保护。在此之前呢，还请你们宣读一下结婚誓言。我盛开武，我罗耀辉，我愿意罗耀辉，我愿意盛开做我的合法丈。我愿意盛开做我的合法妻子。妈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找你有急事。您哪能说话呀？有，会计室来这边。怎么了，妈？红灯。赵辉也是有媳妇的人。为你盛开，为你盛开。